天，啊，父亲节，女儿呢专门把我接过去啊，那个吃了一顿饭，大家呢其乐融融啊，然后在一起，我看到我的外孙呢，啊，外孙女啊，还有那只我们家那只金毛犬，啊，非常的感动啊，非常，然后又在河边呢，那个普特马克河的那个上游啊，啊，走了走，沿着河边呢就走了走，就回想了这么我这个简单的回想了我的一生，啊，也回想到了我的父亲。我的父亲呢，啊，那个生前曾跟我说了一句话，叫做“勿食自重啊，切勿从政”。啊，他说不在其位啊，不谋其政啊。那个，你这个，我们这种啊，台湾这种出身这种背景，或者有台湾这种关系这种海外关系这种背景啊，不适合于啊。这个在这个政治上的话，这个这种大风大浪当中啊，有所表现，有所贡献，因为呢，贡献了也不是将来人类，就是对国家贡献呢，就是做出中南海，啊，决定这个两岸关系的走向啊，那个。中国这个命运的是在中南海，我当时我就觉得这个问题是，不是说是在台湾，在美国嘛，啊，这个问题，这个和我们这个，这个大多数原来的一直看法是不一样的，这是两岸的一种博弈啊，台湾也在证明啊，就是叫证，就正确的证啊，名字的名啊，在这种情况下呢，啊，那个。各说各有，各说各话，啊，就原来蒋介石在的时候呢，就说共产党呢，啊，这个是那个共产党是匪呀，共匪呀，然后所以呢是个共汉贼不两立，然后呢这个。新中国成立呢，就是说我们是一啊中国人民的啊中华民国，所以叫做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啊，那个中华民国呢，那个孙中山起的名字叫呢 Republic of China， 那个时候就有个美国呢，就有个共和国之歌啊，这个没到了美国来讲呢，我觉得呢，我对中国的这个，啊，或者我父亲这种话的理解呢，是有些看不透，啊，这个有些看不透的原因呢，在于呢，啊，我们是用中国这种儒家文化，啊，功成秦谱啊，啊，君君臣臣父父子子啊，另外呢，就是，言不正就证明来讲啊。就是说，啊，言不正则言不顺，啊，这个名不正则言不顺，啊，言不顺则事不成，事不成则心不服，啊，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对这个问题，对这个两岸这个关系啊，啊，到底谁是叫？就这个中国的名字叫中华人民共和国，还是叫中华民国，还是到底是什么个关系，我们一直没有搞清楚啊。法律上是很清楚的啊，中华人民共和国不是另外一个国家，而是中华民国的延续。这个问题呢，就是在法理上来讲，在联合国来讲呢，战后这个秩序来讲呢，是罗斯福呢啊，在战后呢，说啊，组织联合国的时候呢，啊，经过这个通过这个蒋经国呀，啊不，蒋介石啊，通知就当时是国民那个抗战胜利以后呢，蒋介石呢是这个中华民国啊的总统啊，这个是这个在战争当中呢，他都代表着中华民国，代表中国，
那组织了一个十人代表团在联合国宪章上签字。这个联合国宪章呢，签字的是董必武。董必武在签字的时候，他就说了这么一段历史，啊，我代表中国。他那个委任状呢，就是中华民国蒋介石、蒋中正给他签字的啊，这个代表证啊，这个赴美代那个谈判的代表证。我们呢，现在呢，啊，回顾这个历史呢，那就是中国啊。中国新中国的一个历史到底啊，这个历现在这个有没有成立另外一个国家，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是的，我们就看看这个人说的这个中国来讲呢啊，这个君君臣臣父父子子啊，这个讲究个人民心，就讲究是新中国是毛泽东缔造的啊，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不对，这个不是毛泽东个人能够缔造一个国家的，缔造国家是，啊，当时就叫六万万人民，也叫四万万人民，啊，是缔造国家这个共和国嘛，共和国就四万万人民做皇帝，所以说毛泽东在一个新中国成立的大会上就讲了什么，啊，中国人民站起来了，啊，国歌呢定着呢起来，不愿做奴隶的人们，啊。把我们的血肉组成了新的长城，这都是说明一个新的啊，这个国家呢就不是过去那个，还是中华民国的，还是不是另外一个啊分裂的国家，不是从中华民国分裂出来的另外一个新中国，而是中华民国的延续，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啊，是代表中国人民的唯一合法政府，这是中华人。1949年10月的时候，毛泽东啊，在天安门宣布的这么一个，啊，一个那个，啊，这个对外交往的时候，都是以政府的名义，而不是以一个新国家的名义。所以说呢，这个里面，我们大家呢要有一个问这个历史问题法律定位啊，啊，叫名正言顺，名要正，言才能顺。但是这个问题呢，一直到现在啊，我们都没有真正的把这个问题。啊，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的搞清楚。为什么我们这么说呢？现在的历史的责任呢，不在台湾，也不在美国，在美中台的关系上，关于一个中国的定位的解释权、代表权，是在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央人民政府这个手里。中央人民政府还有中国两会的手里呢，一个决定决策权。中国呢是一个。啊，以共产党啊这个领导为基础的啊，直到我们思想的理论基础是马克思列宁主义啊，这个领导我们的核心力量是中国共产党，这是一个这个中国建国以来的一个定义。那么在这个定义情况下呢，我们就把这个责任呢是在习近平啊国家主席和军委主席。国台办，还有我们这个中共中央政治局，啊，包括向下，这个就是，啊，中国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常务委员会，还有啊全国政治协商会议。这怎么说的呢？一百年来啊，中国这个经历了前仆后继的斗争，啊，1911年孙中山领导的辛亥革命呢。啊，成立了这个，啊，这个推翻了满清的封建帝制，啊，那么建立了中华民国，但是他的反帝、反封建的历史任务并没有完成。1949年呢，毛泽东和中共产领导的全国人民，啊，推翻了蒋介石啊，这个南京政府，啊。成立的中华人民共和国，那个南京政府呢，啊，就跑到台湾这个地方上去了，啊，那么这个过程，这个国新中国到底他那个台湾代表的中华民国呢，还是中国，北京天安门这个中南海这个代表的中华民国呢？在历史上定位来讲。
在法1971年呢，国际上开了一个联合国大会，26届联合国大会呢，召开了这个联合国大会，就是提出啊，尊重联合国宪章的原则和宗旨，啊，就是和平这个谈判这个宗旨哈、啊，就是以这个法律的形式来定位，承认啊，在国际法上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代表中国，也就是中华民国。联合国宪章上中国没有改变的唯一合法政府，并且啊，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作为安理会的成员，啊，那么安理会的成员是谁啊？中华民国，对吧？所以呢，这里呢有一个对立统一的这么一个矛盾的啊，一个说法啊，不确切的一个，其实也是确切的。啊，为什么他这个动力对的到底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华民国是他讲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啊，作为安理会的成员国，也就是说安理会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啊，是代表中华民国的延续，在这个安理会这个成员国这个主席这个位置上的延续。所以说呢，这个叫做安理会联合国给中华民国。给中华人民共和国一个证明，一个定法律的定位。但是这个问题啊，在当时呢，啊的法律的认知这个情况下呢，中华民国的那个代表，啊，就蒋介石的代表，啊，叫周书楷，代表这个当时这个中美这个在联合国呀，啊，这个大会上呢，就退出了。他说，这宣布中华民国退出了。啊，中华民国政府退出了联合国，啊，并且认为这是一个错误的决定。但是，有没有啊？这个是联合国275决议上是这么写的：驱逐蒋介石的代表，把他从联合国啊这个代表中国这个位置上呢驱逐出和各个组织当中驱逐出去。也就是说，不承认台湾的政府啊是中华民国政府，也就不承认台湾的这个当局蒋介石的代表是代表中华民国的啊政府。这个就是说，现在呢，后来呢，以至后来蒋经国也好啊，那个蒋介石也好，在这个问题上呢啊，一直跟这个较劲儿，就他你是正，谁是正统。啊，蒋介石说他是正统，共产党说共产党这边是啊名正言顺啊，是这个代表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这个斗争呢，一直到这个文化大革命结束了嘛？文化大革命结束以后，1971年中美关系建交，中美关系建交的这个建交的联合公报上这么是写的，啊，美国美利坚合众国承认啊。那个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代表中国，也就代表中华民国的唯一合法政府。中华民国没有退出联合国。中华民国为什么在中华民国要退出联合国要通过哪些程序？通过安理会，啊，联合国大会只有代表这个决定代表权，没有决定联合国成员国啊，那个成员国的会员国的废除的问题。所以说那个不存在，这个废除中华民国的问题，也就是说不存在另立一个中国的问题。所以呢，就是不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另立一个新国家，也不承认啊中华民国台湾啊蒋介石的代表，能够再另外组建一个联合国。台湾，这个所以那个证明啊，现在不是说，李登辉开始啊就强调呢一边一国啊，两个是什么呢？是中国大陆呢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啊，承认这个大陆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啊，台湾呢是一个中华民国，所以呢这个问题呢啊就变成了两个中国，马英九时代呢叫做一中各表。一种各表一个中国，就是说
中华民国台湾是中华民国的主权呢，就是那个这个蒋介石、李登辉呢干了一件啊正确事，就是国统纲领。国统纲领呢，它是以国家尚未统一前啊，大分成大陆地区和台湾地区，这个定位是对的。后来呢，这个邓小平时代呢，想要把这个问题统一，没统一起来。邓小平时代呢，就谈出来啊，不存在两个国这个国家的问题，两岸关系不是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对立统一关系，而是一个中华民国下，一个新政府和一个一个新政府啊，代表中国这个国际法上承认的一个代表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与原来的已经完成历史使命的原来的撤退到台湾的中华民国台湾省这个政府的关系这个定位呢，台湾是不承认的，因为认为是台湾是一个独立的国家，所以呢，蔡英文的当选已经是明明白白、清清楚楚、一字一句的告诉大家，中华民国台湾现在是一个国家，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台湾是台湾人民决定的，是台湾不是中国人民决定的，台湾是2300万人民决定的，这个就不对，这个就违反了中华民国宪法，这个中华民国是由400万人民做决定的，所以说呢，台湾这种观点呢，没有那习近平呢，2019年发表了一个这个元代新年伊始发表了一个和平统一一国两制的这么一个告台湾同胞书，但是就得提出了九二共识和一国两制，但是没有对台独问题、台独宣布台独问题啊，做出一个还有一个国家定位问题啊，没有做出一个明显的一个定义，也就是说没有定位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代表中华民国的唯一合法政府，所以这个概念呢没有搞清楚。我们要今天呢提出一个概念问题，谁是什么是中国？这个中国就叫做中华民国，谁是代表中华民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所以这个是一个对立统一关系。台湾呢是中华民国台湾省，2300万人呢是中华民国的一部分。所以说他不能够从这个国家 One nation indivisible and justice for all under the 这个 constitution of the ROC, the Republic of China, 也就是说在中华民国宪法下，中华民国台湾是中华民国，是中国的一部分，是中华民国的一部分，是中华民国的台湾省，是中国的台湾省是 province 所以说呢这个问题呢很多法律学家我们也想请我最近昨天呢，大家都是一个父亲节，我就想给台湾的一些父老乡亲们呢拜一个年就不是拜一个年，就到这个祝贺一下这个父亲节快乐。那么我呢今天呢所以我昨天晚上就没这个证明问题一直呢就是在床上这个睡不好，在想着这个问题，翻来覆去的想这个问题。这个问题的本质呢，这个决定权呢，在谁呢？在习近平。说到一个人因为在中国这个地方是崇尚这个自上而下的这个单一制国家。单一制国家这个不是一个联邦制国家中国不是联邦制国家，不是有两个政府 state， 不存在两个 state。与中国的关系，联合国那个中美关系呢，也说的是 non-official 那个 republic of 那个 religion， 就是 non-state、non-government、non-nation， 就是美台关系呢，不是一个 nation 的关系，也不是一个 state 的关系，
也不是一个中国与美国的关系，而是啊中国与这个非国家、非政府、非官方的一个关系。所以这个在美国的清楚，这个1979年来说，尼克松以后的总统叫卡特总统签的这么一个联合公报和那个台湾关系法，就承认台湾呢是这个美国人民呢之间呢保持着保持着 non-official relationship， 就是说非官方组织。所以说呢，台湾现在搞那个证明运动转型正义啊，还有这个李登辉的搞这个余生啊，当中提出这个两国论呐，还有蔡英文那个制定这个两国制定的另外一个制定什么呢？就中华民国台湾是一个国家呀，这个都是不符合法律的，不符合联合国宪章2758号决议，也不符合啊联合国这个联合国这个宪章，也不符合中美关系这个三个联合公报和台湾关系法的。所以说这个定位来讲呢，没有搞清楚，不但是台湾没有搞清楚，中国大陆人民也没有搞清楚，美国人民现在也搞不清楚。所以说这个证明运动啊，这个证明啊，就名不正则言不顺，言不顺呢，则心不服，则事不清。这个中国2020年这个两会呢，它本来就应该针对这个中华台湾那个蔡英文呢，今年一月十一号那个当选啊，宣布的说中华民国是台湾是一个国家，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应该对这个问题啊针锋相对，一个给出一个答案来，它到底是不是一个国家。可是习近平也好，中华人民共和国全国人民代表大会也好，政治协商会议也好，没有对这个问题做出回答，还认为啊这个不是法理台独，这个实际上是台湾也是一个人，台湾也是一个由执政党一个宣布台独的一个党，台湾独立以台湾独立国家分裂这种为目的的一个蔡英文上台已经宣布了这个中华民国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而我们中华人民共和国大陆人民还懵懵懂懂没有睡醒，还认为大陆有那个和平统一啊，能够和平实现啊，和平这个两岸之间可以和平对等，和平协商，还能和平协商一国两制，还能台湾中国2300万台湾人来治理台湾，这种就是的大陆在做梦，叫白日做梦。我们讲的是，我们在这里呢，今天呢，也是唤起啊民众，也是唤起大陆14亿这个中国人民啊，起来，不要在这里做这个什么被那个一小撮台湾这个分裂主义啊所愚弄了，所忽悠了啊。所以说呢，我们也呼吁，我们是在美国，也呼吁啊，美国人民和美国呢特朗普总统、美国政府、美国国会啊，认清这个事实，两岸关系啊不是国与国关系，也不是官方的关系，也不是官方的关系，是 non-official 啊 non-state relationship non-nation relationship， 美台关系也不是啊也不是国家关系，不是 state by state 的关系，而是是人民和人民之间的关系。所以说你这个现在台湾，你美国的签订的台湾关系法啊、台湾旅行法、台湾防卫法，都是说明一个问题啊，是人民和美国人民和美国之间的关系。也就是说，你如果台湾人民不承认他是中国人的话，不承认是中华民国的话，那么他们有权利到美国去，这是一个我的理解啊。你既然是美国国内法嘛，国内法它不能够啊，这个在台不能够在台湾界那个引起效益啊，
因为台湾没有签这个美国国内法呀，因为是你美国对台湾单方面制定的法律，也就是说单方面你愿意接收啊，不承认中这个搞台独，你愿意承认搞台独的台湾人到美国来啊，你在实行美尊重美国的法律啊，这个台湾嘛，所以呢，也就是说这个话就说回来，也就是说什么，美国可以接收台湾人民呢、啊，作为美国人民，啊，来那个这个问题来处理，也就是说我可以招降纳叛，我可以让你这个你把你这个就接收，就像英国一样，就接收这个台湾人啊，台湾人民这个只要是这个非官方 non officer non state non nation 啊，就是。这个不是这个人不是国家那个不是官方的关系，我都接受，那就是对了啊。所以你在签订了台湾防卫法也好啊，你台湾防卫法你也不可以接台海发生的那个内战的 Civil War， 就那个南北战争啊，你国共战争也好，原来呢是给你这个国民党呢一个面子。啊，承认党和党，国民党和共产党之间是党与党是平等的关系，对等的关系，现在不存在了。你现在国民党呢，已经就因为你有这种关系，所以被台湾人民呢所唾弃了。唾弃是因为什么唾弃呢？因为你的教育是一个脱中反中的教育，是一个抗中的教育，所以呢，台湾人民不承认他自己。现在70%的人不承认自己又是台湾中华民国的。啊，这个是代表中华民国的唯一合法政府，所以呢，这个问题的焦点呢就在于证明，这个把这个名字啊搞清楚。习近平的一个最大的责任，就是应该把这个问题讲清楚。真理呀、啊，就是应该去告诉中国人民和全世界人民啊，认识到这个真理。啊，我们呢不是搞。君臣制也不是搞皇帝制，要中国人民不能要有这个当皇帝的思想，啊，李登辉批评这个陈水扁是想当皇帝，批评那个蒋介石也是想当皇帝，啊，他也是想当皇帝，啊，蔡英文也是想当皇帝，啊，所以这种皇帝的新衣啊，这个台湾中华这个中华民国台湾就是一个皇帝的新衣，啊，这个就是一个堂吉诃德。我今天说在这里呢，啊，既是给习近平啊，啊，这个敲一下警钟，这个我在，因为呢，孙中山说呢，华侨呢是中华民国的这个之母啊，就中国革命之母，也是辛亥革命之母，啊，因为这个华侨这个接受这个思想呢，它不是那个，不是中国的传统的这种啊儒家之道啊。为书为上，这个君君臣臣父父子子啊，是这个，而是一种批判的思维啊。我们为什么说政府呢是不可靠的？所以呢，现在来讲呢，包括共产党的政府啊，包括共产党的领导人啊，都应该经得起历史的考验和人民的全中国人民的这个检验。你不对的地方就。人民就有权站起来，啊，把这个问题说清楚，啊，把这个在他的人民的依据是什么 ？Constitution， 就是宪法。台湾人民的那个权利是最有力的武器是什么 ？Republic of China， 就是这个不是 Republic of， 就是 Constitution of ROC， 就是中华民国宪法。台湾最有力的武器不是蔡英文。的台独政策、台独纲领和就职演说、五二零宣言讲话，而是中华民国宪法。那个两岸关系法呢？啊，虽然那个什么的话，也是一个是在这个中华民国宪法的基础上建立的一个附属的、下属的 state constitution， 这个次一级的行政法律。这具体的来时间啊，那个现在还有效啊，两岸关系条例还是有效的，所以呢。台湾人民呢要清醒了，我希望马英九、张亚中、蔡英文、陈水扁，还有这个大法官啊，那个苏应钦，还有那个原来公安部的苏启
还等等吧，所有一切在台湾呢，包括这朱立伦呢，这些在美国受过美国这个法律这个西方法律教育的这些人，能够认清这一个事实，认清什么？我们的手里的武器啊，能够判断这个是战现在的现状呢？现状是这个是法律关系呢，就是国际法，就是联合国宪章，还有联合国的2758号决议，还有中华民国宪法，还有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这法律呢，高于任何个人的一种啊意愿，个人的讲话，个人的迷信，啊，所以呢，这个武器呢，啊，才是一种哈、啊，这不是秘密，这是公共，大家都全世界都承认的这种武器。你要违反了这个武器，你就是挑战，啊，这个国际法，挑战一中三线，挑战全天下的，啊，中国人民，啊，就是中华民国的国民。这个呢，这是我今天早晨呢，啊，一个这个父亲节以后嘛，这个我们讲的这国父孙中山也好，还有这个国家原来的这个中华民国，这个是中华民国的延续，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国家主席也好，中国人民站起来了，这个毛泽东也好，邓小平也好，江泽民也好，胡锦涛、习近平也好，你们都要服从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和中华民国宪法，以及275联合国宪章以及联合国大会2758号决议。你们在这个问题上考虑问题，而不是在自己说今天说了什么，明天说了什么，今天这样说，明天那样说，你们说的对不对？由历史来检验，由法律来检验，啊，由全世界人民来检验，看你说的是不是符合道理，啊，是不是讲的是不是真话？所以我们要立一个新的一个思想国家概念，立一个新的国家的名称。这叫做一个，只有世界上只有一个对立统一的中国，而没有另外一个国家。中华人民共和国不是另立一个新中国，也不是另立一个国家，就是中华民国的延续。啊，现在两岸关系就是处于内战的状态，这内案没有结束，尚未结束。就是现在的台湾就是在已经宣布了台湾独立。而现在你就是看你中华人民共和国，你现在是如何来实行和落实启动国家反分裂国家法？这个权力的最后的决定权是在你习近平，啊，中华民国的延续，中华人民共和国代表中华民国的唯一合法政府的这个国家主席的手里。你是啊，堂堂正正的中国人，还是一个回避这个习而不察，习而不行啊，习以为常，就以这种状态，这种反分裂国一个分裂的国家的状态，常着这样不负责任啊，没有作为的一个谋求一种权力连任，也就是谋求一种封建专制的这种权力啊，这种你到底是骡子是马，我们就看行动了，因为社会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我讲的话，今天讲的话，虽然是早晨这个话，虽然听众的不多，只有太阳在听我说话，大德如阳啊，苟日新，日日新，这是既有中国的文化，也有美国的文化，啊，所以呢，就美国文化叫做批判的精神，质疑，啊，国家利益啊，高于意识形态。好了，我们今天呢就做到这里，谢谢大家了。